好啊，你这个人怎么这么爱计较啊？才不过一天你就不耐烦了，还说你爱小杰，你怎么爱她的啊？我，哎呀，好了，你们别再说了，都回去休息吧，现在轮到我跟康辉来值班。啊，有事情打电话给我啊，那么就辛苦你们了，哎，走了走了走了，你。 下午回去好好休息吧，晚上我值班。不累，我没事儿。雨欣，养老会所的事情已经没有问题了吧？听说你出了大力。 我只不过是捡了一个顺水人情而已。林董，你回来了。林董，啊，这次可把你累坏了吧？林总，还好，我们几个人轮流值班，不怎么累人。林仲还没有脱离危险期吧？要不我们也加入护理大队吧？ 保证完成任务。是啊，是让我们也去吧。人多力量大，我们也参加轮流看护。谢谢啊，我先替小杰谢谢你们。不过现在公司业务这么繁忙，你们还是把精力放在业务上吧。啊，对了，英琪、佳俊，公司的老平台和业务这一块就交给你们了，正好是一个考验的机会，可千万不能马虎啊。你放心，林董，有我配合英琪，完全没问题。对，您放心吧。你们放心，小杰一定会好起来的。好，你们先忙吧。 哎，怎么样？今天你是先守还是先睡啊？我领教过了，我先睡。你守。小杰啊，这都已经过了5天了，你怎么还不醒来呢？啊，快点醒来吧，别吓我们了啊！ 要不这样吧，我唱首歌给你听，好不好？你听了一定会很开心的。
Summer kisses, winter tears. That was what she gave to me. For I still recall the summer song, the dreams of yesterday.嗨Happy 嗨嗨，hours of. 我需要睡觉，OK？睡不着？我唱歌你睡不着？Yeah，那麻烦你去把这个水给倒了。去啊！你看到了没有啊？这么精彩的戏，你怎么不醒过来看一看？哎，哎，他动了，他动了。喂，什么动了？他动了，他有知觉了。哦，快去找医生，OK，去找医生啊！No，啊，你去，为什么？你输了，去，不准乱碰他。医生，医生啊！喂，林大老板，你怎么起这么早啊？不多睡一会儿？你在干嘛？我在工作，每天要处理的事多得很。小杰醒过来了。真的，小杰他醒过来了。对啊。啊，太好了！等我忙完，马上去医院跟你会合。不用了，你马上就能见到我了。啊，什么？你在哪儿？我已经在你楼下了。那我可没那么快啊，手头还有一大堆事儿要处理呢。你要是在楼下等的话，估计要等很久啊。好，没事儿，我等你。我继续跟你说，啊，那个女的就说，我刚才已经告诉你了，然后那个男的就问，那你到底要干什么？你猜他到底要干什么？不知道。小杰，雨欣姐，你怎么也来了？他呀，都陪你好几天了。雨欣姐，谢谢你。小杰，别说谢谢好不好？我们大家看到你醒过来都很开心。对对对。哥，你能不能帮我问问医生，我什么时候能出院啊？我这后背和腰，怎么感觉使不上劲儿啊？小姐，你先别想这些了，现在最重要的是把身体养得好好的。医生说让你住院观察些日子。可我不想在这里休息了。公司还有一大堆事情要去做，要不你们帮我问问吧，我回家养行不行啊？你听到了吗？他今年肯定可以拿最佳员工奖。哦，坚决支持。来，我煲了汤，赶紧吃吧。小华。你的新掌门人这些天总往外跑，知道是怎么回事吗？林康辉的妹妹出车祸了，他去医院陪护一下。不是，你不会装糊涂吧？程雨欣她到底是哪伙的？这满世界的人都知道了，只有你整天追着人家，被蒙到了最后。哎，我看环达公司还没等上市，江家就得被人扫地出门。舅，你能不能别一天到晚老拿有色眼镜看人呢？雨欣和林杰本来就是好朋友嘛，这跟公司有什么关系啊？还有，
你以后别整天说我傻傻傻的，笨蛋笨蛋的，这是在公司呢。哎呦，说你两句还不行了，翅膀硬了。那从今以后我就不管你家的屁事儿，你被人卖了还帮人数钱呢。我是杞人忧天，我就怕早晚有一天被我言中了。你能不能别整天拿我当你的教育对象啊？我的脑子都快被你占满了。哎，你是不是整天闲得没事干啊？你小心点，别又让人家揪住黑尾巴了。你以为我有多大问题啊？我根本什么问题都没有。对了，你妈干嘛呢？她跟那帮姐妹打麻将去了。哎，江家没有一个靠谱的，真是的。那怎么行啊？小杰现在还躺在床上，老贝又在这里，我不放心。小杰这儿有我照顾，我全权负责，好不好？你就放心吧。主要是海胖子那边的事情，你要是不出面，恐怕真的是解决不了。哎，我表哥那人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每次去找他帮忙，他十有八九是不会理我的。哎，你呀，怎么昧着良心讲话？我这个外人都看在眼里了。其实谢老板对你挺好的。哎呀，我表哥永远给我的是精神上的支持跟鼓励，实际上他没给过我什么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你们两个都这么说，我答应就是了。哎，这才像话了。雨欣。哎，小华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过来找你啊，公司那么多大事你扔下不管，跟他们这帮人混在一起干什么？你怎么可以这么说话？对了，公司出什么事儿了？过几天省旅游局就要过来检查西林项目了，你说这事算不算大？龙梅怎么没跟我说呢？我现在告诉你不就行了吗？行了，赶紧跟我走吧。哎哎，啊，我公司里有些事，我先走了。哦，拜拜。啊，我晚点回来。哎呀，拜拜，走走走走啊！出什么大事了？来来来，啊，尝尝刚打捞上来的大黄鱼啊！好，千万别客气，千万别客气啊！来来来，怎么样，味道不错吧？太好吃了。肉绵之鲜啊！哎，谢老板，我跟你说啊，虽然我是搞海上养殖的，但能吃到这种原生态的大黄鱼，真是不容易啊！得了得了，你不要一直夸了。我告诉你，我表哥很务实的，你还是直接进入主题吧。说说吧，你们俩这次来找我什么事？啊，谢老板，这次我们两个确实有事相求，是关于本公司养殖大黄鱼的项目，希望能搭上你这趟车。那片海域的水质你应该了解的。成为海上牧场的一个养殖基地，应该是没问题的。这不就是重提吗？好，我可以考虑你的建议。不过你所有的养殖指标，都要通过海上牧场的专项检测才行。那是一定的。感谢谢老板的慷慨支持，太好了。那我就等着你派人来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啊！我这边还有点事情。我们上海农庄的有机菜种植虽然搞得不错，但会员制直销的势头更好，两者之间可能产生供求不平衡。我想雨欣因为重心转移，我爸又有点力不从心，你说我们是否可以在种业基地合作一下？你胃口还真不小啊。这件事我不发表任何意见，你还是找雨欣去商量吧。我说过，这个事儿我帮不了你任何忙。好，算了，就当我没问吧。哎，来来，趁热吃，不然凉了就不好吃了。哎，雨欣，不知道谁把这封信放到我办公室的门缝里了。有人揭发了一个足以让你我震惊的大黑幕。我看这封信还是交给小华，看他怎么处理吧。好。儿子，刘宏威是你舅，在这个问题上你不能听程雨欣的，何况那8000万都是陈年老账了。妈，如果真的只有8000万，我就不说什么了。你往后看一下，里面还有一堆的陈年老账呢。哎，这都是谁揭发的？谁揭发的并不重要，
问题是纸包不住火。我想我们环达公司现在最重要的就是需要进行一下账目清理，这样对雨欣也好有个交代。哟，今天杨同志当班啊？小柳护士，林姐，你可真有福气，这么多人陪着你呢。小柳护士，我什么时候可以出院？我在这儿待着都快闷死了。那要看你的恢复情况了。对了，小柳护士，我这两天特别想自己下床走一走，可是我这腰使不上劲儿，这是为什么？哎，你骨髓受损，腰不都神经了。怎么了，罗贝？我的病情到底什么情况？你跟我说说。哎呀，他骗你的，小护士什么也不懂。你今天要不说，明天就别来了。你看，医院就是这样。啊，把你的病情说得那么严重，让你在医院多住，他们花花你的钱。你们怎么不和我说实话呀？都骗我！啊，危险，危险，不能动！哎呀，别动啊！大夫，大夫！放开我！危险，你听我说，安静！放开我！危险啊，杰西卡！别乱动！我不要躺在这儿！你放开我！陈总啊，这么忙还亲自来视察呀？啊，喂，你们忙得怎么样了？能确保施工队如期进场吗？还有几户的猪圈要拆，他们就是赖着不走。林主任，在你的英明带领下，我相信养生会所一定会如期完工的。你别说笑了，过后我会狠抓落实，三天，我三天之内把他们全部请走。嗯。唐老三，林主任。赶紧把你的猪给我牵走，明天我要看见还在这里，马上我就充公了。林主任，你看我这是小本经营，您得手下留情啊。您说一天让客人吃几头猪，你干嘛不把猪养在自己店里？这不更省事了吗？那我明天就吃了。别说了啊。唐老三，这可是你说的啊。我说的，明天吃。对了，林主任，没什么事儿的话我就先走了。哎，程总，我有点事儿想和你谈谈。有什么事儿说吧。西林海湾别墅群你打算怎么处理啊？按照上头的批复呢，我打算一半改成客房，另一半呢重新改建。哎，你有什么好想法吗？我建议再做一个别墅式的海鲜酒店，来个吃住一条龙。哎，你这个想法不错呀。那要不你挑主要的说给我听听吧。我认为但凡去你们那儿旅游的客人，光看火山或人造景观还远远不够。那么漂亮的海湾，理所当然不能少了美味海鲜。如果上这个项目，你都可以不用掏钱。林主任，没想到你这么有商业头脑啊！过奖过奖。哎，这么说你同意了？我本人呢是非常赞同的，但是双方能否合作是要走一个程序的。明白，那我等你的好消息了。嗯，行。好，再见。再见。啊，来，上车。好。老贝，我现在该怎么办？有人介入我和明振之间，让我非常难受。但你还挨着那个男人，对不对？我爱他胜过爱我自己，所以我会心痛，会魂不守舍。哎，你说吧，我怎么帮你？老贝，你配合我演一场戏行吗？嗯，演戏？你当我的男朋友。我？嗯。哦。你的意思是，为了试探蔡明镇对你是否真心，看他是否吃醋，
让我来当个临时演员。老贝。No no no， 杰西卡，绝不可能，我不要做第三者。你知道我是真心喜欢你的，我干嘛要冒充你的男朋友？我做不到。我知道这样做对你不公平，但是你是我最好的朋友，现在只有你能帮我了。我，老贝。这次付出的代价太大了，不光害惨了自己，也害苦了蔡明镇和大家伙。真叫做自作孽不可活呀。怎么了？怎么这个气氛呢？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让，哎，来来，赶快吃一点，吃一点啊。小杰，用不着你们同情我，都给我走。啊？他知道了。哎，出去出去，哎，走走走，出去出去。你怎么回事啊？你跟他说什么了？你不是我说的。什么不是你说的？才一天就出这种事，你耳朵沾到大便了？你怎么这么相信我？根本就不是我说的。不是你是谁啊？小护士所漏嘴的。你们省外市场推进的怎么样了？还不错，有几家大超市都来争相要我们的有机菜，我都不敢答应，就怕到时候弄得鱼龙混杂，把好好的一个品牌弄砸了。好，那我可要祝贺你了。不过你最近可瘦了啊。怎么，这个心疼我了？谁爱理你啊。雨欣啊，环大公司的上市有进展吗？在当地民营企业里你们算是佼佼者，尤其这一阵子经过你们的辛苦投入，但就目前环达的状况，要想上市没那么容易，反倒是你们公司顺风顺水。我最近看上了个创业板，挺有希望的。我实话告诉你吧，公司的律师顾问跟我说，虽然我们的业绩还不错，可是真正属于公司名下的物产尚且不够，像蔬菜联盟那些土地所有权并不属于这回公司所有。我倒有个建议，能否以你们公司为主体，我们的种子基地作为入股股东，这样双方不就可以携手共进了吗？雨仙，你知道吗？我本来就认为这个种业基地就是你独自创建的，就应该是你说了算。这样，如果你真的脱离环达跟我们合作，公司上市了，你来给我们做总裁。你想到哪儿去了？皮之不存，毛将焉附？我一边在打理环达公司，一边呢又心怀不轨，图着去另外一个地方做总裁。你认为我会这么做吗？不是我心胸狭隘，如果让我跟环达公司合作的话，我怕到时候会让你很难受啊。总而言之，环达公司要乘势而上，一鼓作气地走向康庄大道。也是，现在很多人都在资本市场淘金成功，赚得盆满钵满，环达浴火重生之后不能放弃争取上市的这个机会啊。关于环达公司能否上市，我向律师询问过，咱们离证监会设定的要求还存在较大的差距，为时尚早。环达集团有物业、房地产，还有西林旅游项目，最近种业基地又回到公司的名下，那些比咱们小的公司都在争取上市的资格，为什么我们作为民营企业的龙头反而倒不行了呢？因为我们公司的主业不够清晰，业绩呢又不突出，要离哪一头都没有一项可以挑起大梁的，这就是症结所在。为了解决下一步的融资问题，我倒有个建议，但是不知道当不当讲。龙梅，有什么好想法直说。目前看来，公司上市的条件确实不是很成熟，但是如果能搭上振辉公司这条快船，那我们就容易多了。
什么？你是要把环达公司送到林康辉的嘴里？开什么玩笑？就算环达公司饿死了，也绝对不敢跟林康辉沾边的事儿。我宁可公司不上市，也绝对不跟林康辉合作。小华，你别生气，我只是这么一说，人家同不同意还难说呢。一公司目前的情况，要解决现金流不足的问题，搭船出海倒是个最佳方案。原来这是程总的意见啊！我说龙梅的脑子不可能这么灵活吧？你别着急嘛，这件事儿只不过是提出来探讨一下，还并没有定论呢。你要是不赞同的话，我们还可以从长计议。我压根儿就是不赞成的。哎，林总，哎，啊，你们下派的技术员，个个都坚持标准，特别是这个小刘经理，天天顶着个大太阳，那是一点都不含糊啊。哎呀，你就别夸了，我们必须按照公司的规定严防死守，不然林东可饶不了我们。我呀，还怕你们抹不开面子呢，到头来让公司承担指导责任，这下我心里一块石头也落地了。哎，林总，我们村种的青椒大蒜啊，比往常多了十几倍。嗯，这么大的数量，你们销售起来当真没问题吗？您就放心吧，凡是联盟的成员，你种多少我帮你卖多少。有林总这话，我就放心了。你又来干什么？我不是让你别来了吗？哎呀，小杰，我怎么可能不来呢？心情好一点没有啊？不好，特别不好。哎，哎，你别这样子好不好？大家现在都很替你担心，特别是我。哎，跟你讲真的，你现在要做的不是在这心情不好，而是要赶快想办法做好复健，争取早点站起来嘛，对不对？我站不起来了，我永远都站不起来了，你懂吗？怎么可能站不起来呢？医生都说了，只要你乖乖的做复健，很快就能站起来的。哎，别哭别哭，我跟你讲，一天站不起来我们花两天，两天站不起来花三天，三天站不起来花十天，总有一天你只要好好努力，一定会站起来的。好了，别这样啊，别这样，别这样。我不要你陪我，你走，你现在就走。好，我现在就走，明天你就等着看头条吧。痴情台山为情跳海，就因为自己的女朋友铁石心肠，你是要这样是不是？哎，好啦，你不要闹了好吗？我会陪你做好复健的，做好复健以后我们去环游世界，乖啊。我害怕。哎，你怕什么呢？有我在呢。你不可以哭啊，哭很丑啊，你再哭我跳海了。我帮你按手啊。嗯，不哭不哭。啊，疼疼疼疼啊，没事了没事了。李诺，嗯，擦擦汗吧，咱们也该收工了。等我把这组照片拍完了，晚上回去就能放到网上了，让那些消费者好好了解一下咱们的有机菜。你能不能别整天有机菜有机菜的，听得我头都大了，能不能换个话题啊？换个话题，好啊，你说吧，聊什么？林朵，你喜欢什么样的女孩？啊？你好，刘护士。你好。等你好了之后，我带你去环游世界，美国、加拿大，还有欧洲，所有国家我们都要去。嗯。到了，我把你买好多名牌包包，对吧？你不信啊？可多了。
哦，哎，来了，老贝，怎么样？好多了。对不起，我要跟你说一下，我是来辞亲的。我明天要回加拿大。因为程小姐说她需要很多种子，我必须先回去组织货源，扩大业务。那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不知道。也许你站起来，我就回来了。杰西卡，现在有这个家伙细心的照顾你，你一定要好好恢复。你会很快站起来。那就当是为了早日见到你，我一定会努力站起来。老贝，谢谢你，你是我最好的朋友。你也是我的好朋友。而且我衷心的祝福你们，衷心的祝你们幸福。我是真心的。可以跟你私下聊聊吗？我先出去一下。说，其实我只是想告诉你，杰西卡很爱你。你知道吗？这其实是杰西卡为了你，让我跟他一起演的一出戏。这本来只是一场游戏，但遗憾的是，他为此付出了太大的代价。你是说你跟他的事情是你们自己设计的，他没有真的爱上你？对，是，我不否认我喜欢他，可是你在他心里的位置别人不可能代替，所以我选择退出。以后你要好好爱他。我会的。老贝，如果这段日子有让你觉得不舒服的地方，你不要见怪啊。你不用说这些，但是有一点我要告诉你，如果你不好好爱他，我会回来照顾他的。还有啊，以后生意上要让我多多赚钱哦。好，一定。程总，通过这几天的考察，我们认为西岭海湾项目基本达标，接下来就是把前面那片火山岩修剪完，你们就可以到市旅游局办理相关手续了。谢谢了，您的这番话是对我们最大的褒奖和鼓励。哎，好就应该表扬。我们期待西岭海湾项目早日开张，到时候我会介绍更多人来这里，让他们体验天然氧吧。太好了，回头欢迎您全家来西岭观光旅游，我们会为您免费提供最优质的服务。哎，我们这次来是作为考核部门的人员，下次来就是作为普通的顾客，我们需要最优质的服务，但是绝对不能接受免费的待遇。那好啊，我代表环达公司欢迎各位再次光临西岭海湾。对走。哎，你们在外面干嘛？他跟你说了些什么？他什么都没说啊，他就是拜托我要好好照顾你。真的什么都没说吗？你希望他说什么吗？我们也算一起经历过很多曲折了。答应我以后不要再分开了，好不好？傻瓜，很多事情你以后会明白的。
傻瓜，我已经知道了。怎么回事啊你？为了演一场戏给我看，把自己弄成这个样子，值得吗？我这样不都是怪你吗？好，我认，我认就是了，算我倒霉好不好？你哪儿倒霉？你认就好。以后不准再这么做了。那是必须的。外婆，这就是西林海湾，感觉怎么样？跟我上次来的时候啊，完全不一样啦。你喜欢的话，我以后经常带您过来。好。哎呀，只要是欣欣做的，我就都喜欢。哎呀，外婆，您这根本就没有原则嘛。外婆啊，不懂什么原则。外婆，只知道欣欣啊，是一个优秀的女孩子啊。哎，要是哪个男孩子娶到了你，那是上辈子修来的福气呀。外婆，您就别笑话我了。哎，你跟那个林康辉处得怎么样了？有时间带他过来给外婆看看啊。行啊，外婆，到时候他有空的话，那我就带他过来看您。嗯嗯，这个小伙子，外婆一见就特别喜欢。你要相信外婆的眼力，把你交给他，外婆放心啊。哎呀，知道了。来，我带你去海滩那边看看吧。好啊，走。妈。小华，啊，正好我舅也在，我跟你们打声招呼。我让会计师事务所近日来公司进行一次账目核实、资产清查，按照现代企业制度来对公司进行一个整合。不是，咱私营公司搞这一套，不多此一举吗？从客观上来讲，但凡任何公司想走上市的路，这个工作迟早都是要做的。正好种业基地现在回归啊，我们把事情赶紧弄清楚，到时候对雨欣也有个交代。雨欣，雨欣的叫得很亲切啊！我看这程雨欣以来什么事儿都有，咱们公司还上什么市？不是稳当点得了。舅，我刚刚从美国回来的时候，就听你说公司要上市了，但是现在你这个愿望都没有实现。现在公司交给我和雨欣打理，新一代的接班人就应该朝着这个方向努力才对啊！又是那个毛毛虫的主意吗？他这不是添乱吗？拒绝他得有理由，人家可是带着一大份家产回归的，就是要求公司做个清理也未尝不可。要不他总怀疑江家占了多大便宜似的，我要让他知道瘦死的骆驼比马大。妈，你要是这么说啊，还有点道理。不管怎么说，他把公司能往好的方向带也是好事，况且上市课题是老江生前说过的，那就按既定方针办。哎，咱们公司有些账是不能让外人看的。要不我看这样吧，我原本就负责财务这一块，我先找一些人把这个账理一理，然后呢再交给这个会计事务所，怎么样？这样也好。小华，你看呢？会计师事务所的人已经开始工作了，现在让停下来不可能。那你说的不都是废话吗？来，放下来啊，别动，把鞋穿好，帮你把这个弄好啊，来。嗯，哎，一二三起。哎，等一下，靠着靠着，来，这个给你，拿好拿好，小心啊。对对，左脚先放前，哎，右脚慢慢的慢慢的啊，对，撑到左脚，重心放到左脚，哎，慢慢来，左边先，哎，很好，慢慢慢慢慢。哎，对对对对，再慢一点，好，慢慢的慢慢的，哎，慢慢的啊，好，再来一步，好的好的好的，加油加油，休息，再一步再一步，很好很好，再一步再来一步，很好，好，来来，好的。哎，对，对对对，
站稳了，站稳了。好，再来一步。好的，来，对对对，很好，很好很好，继续。我实在走不动了。不行，你要坚持，要好就要坚持。再坚持几步，来，很好。再坚持几步，来，很好啊。好的。哎，哎，干嘛你？哎，我觉得我真的练不了了，我站不起来了，你知道吗？我站不起来了，你知道吗？你不练，你不坚持是好不起来的。你忘了我们说过什么？要一起去环游世界的。你要是不能走的话，怎么环游世界啊？那你就把我丢掉，你自己去好了。傻瓜，我这么爱你，怎么可能把你丢掉呢？快点，再坚持一下。好了，听话了，你快一点恢复，我们就快一点环游世界，不好吗？你一定可以的，加油，好吧？